好啦，麻烦阿 Peter 同我揭晓啦。IFBI 香港唱片销量大奖2005最高销量广东唱片得奖歌手张学友，大碟名称《活出生命》live演唱会。我哋真金白银攞钱买嘅张唱片。咦，佢两位朋友都有合作嘅喎，如果爱喎。系啊，如果爱啊。好啦，学友，麻烦又讲下感受啦。我获得呢一个最高销量嘅唱片。可能好多人问我点解我嚟颁奖典礼噶咁样。头先我见到好多歌手见到我都好奇怪。咁其实我好想嚟嘅，同埋呢一个嚟呢个颁奖典礼，我有两个原因。第一就系我知道我无论我嚟唔嚟，呢个奖都会颁俾我。既然可以嚟支持，咁我都觉得应该嚟支持。咁第二个原因就系因为好耐冇唱歌。好想唱歌，所以今日。明月几时有？把酒问青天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我欲乘风归去，又恐轻楼玉宇，高处不胜寒，起舞弄清影。何时在人间？算足却第一壶照面，不应有恨，何时长相别时圆？青春仿佛因我爱你开始，但却令我看破爱这个字。自你患上失忆，便是我扭转命数的事。只因当失忆症发作加深，没记住我，但却另有更新密运。像狐狸精般，并未允许我抱近。无回忆的余生，留住往日情人，却又记住移情别爱的命运。无回忆的男人，就算偷鸭与瞒骗，碰碰我不过分。吻下来，豁出去，这吻别似覆水，再来也许要天上团聚，再回来你不去，如曾经不登对，你何以双眼好像流泪？彼此追忆不怕爱会终止，但我大概上世做过太多坏事，能从头开始，跪在教堂说愿意。如落行的人影，仍在继续繁荣，我在算着甜言蜜语的寿命。人造的蠢为性，没探测出我满意，已再见不再认。我下来，你出去，讲再会也心虚。我还记得要天上团聚，吻下来。
从前那么淡定，你何以双眼空像流泪？